孩子一咳嗽你就往医院跑，其实90%的家长都搞错了。今天这条视频呢，能省下你一半的焦虑。孩子咳一声啊，你心里抖3抖。记住了，咳嗽本身呢是身体的一种保镖，不是敌人啊。你猜吃饭呛到的时候是谁在救你？一定是咳嗽，对吧？那肺炎是咳嗽引起的吗？错，病毒细菌才是真凶。那些一咳嗽就喂药啊、雾化的家长要醒一醒了，疫苗才是防御肺炎的王牌。50%的孩子咳嗽超过10天都正常，想想自己感冒几天才好就知道了。但是下面这几种咳嗽就必须要去医院了，发烧3天不止啊，咳到脸通红，呼吸呢就像拉风箱一样。记住，2周不愈找医生，4周不好快排查。优美沙芬啊、阿奇霉素啊这些药呢，就千万不要乱用了。睡前我们喝蜂蜜水，垫高枕头，护理得当，比吃药更重要。